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1月初3，以弗所书4章23到24节安尼讲：恁的心思意念，着完全换新，就是着请照上帝的形象创造的新人，用根据真理所产生的公义，甲性格表现出来。三甲来祈祷，爱愿心思意念着完全换新，做新创造的人的天父，愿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古早、现在，直到将来，永存永在的全能至权上帝。你是全然性格公义、无自卑怜悯的慈爱天父。主啊，愿感谢你，因为你伫基督的内面经选阮，将救赎的恩典赏赐阮，互阮无搁伫黑暗的中间，通进入光明的国度。主啊，感谢你，毋但拯救阮脱离旧人败坏的性命，你阁呼召阮来活出更新的活命，互阮伫圣神的引带下面，通脱离罪的捆绑。主啊，阮的心思意念要完全换新，就是着请照你的形象创造的新人，用根据真理所产生的公义甲性格表现出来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